Everything I see still reminds me of you. Bag of all your things, the memories of when I kissed you. Remember when we used to say to each other, we belong together, me and you forever. Hello, 大家好，我是 Yuna， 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三款2023年韩国最流行的发型，以及一个帮助我改善因为我长期编发绑头发所造成头皮的这个空洞的小法宝。那如果大家对这支影片有兴趣的话呢，赶紧跟着我继续看下去吧。那第一款呢，其实就是你们现在看到我的这头头发，高层次黑长直的造型。虽然说我的造型好像一直以来都是黑长直，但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其实我从韩国回来之后的发型有一点点点点的不一样。其实今年一月的时候，我有去他们韩国的美容院，然后担任他们的发模设计师，给我的造型就是他们今年很流行的一个高层次黑长直的造型。整个发量啊是有打薄将近一半的，那个时候我有发一个限动，满地都是我的头发，还好我本人哦发量之前算蛮多的，做了一个蛮高层次的剪裁，比起过往那种大波浪啊或者是慵懒微卷的造型，今年韩国真的是比较喜欢这种离子烫啊，然后非常干净的黑长直的造型，像我们的 New Jeans， 大家几乎都是这个造型。而且啊，这个高层次啊，其实不单单是像我比较基本款的高层次造型，像是公主切的造型，其实今年在韩国也是蛮流行的。这是第一个韩国今年很流行的发型。那再来呢，就是这个 Y2K 斜刘海造型，我直接来教大家怎么弄。一开始就是先把你的分线做一个37或是28分，看你自己。这样分完之后，其实头顶就会有一个蓬度，然后啊，这样子把它压下来，塞在耳后。这个刘海的精髓是你要抓出就是那些虚虚的头发。你们会需要准备的工具就是一个眉刷，还有一个定型喷雾，就很简单的把定型喷雾喷在这个眉梳上。大概是这种感觉。可以再拿一个小黑夹，这边呢也可以抓一点点的须须。你看这个定型喷雾真的是喷一下就立起来了。这个刘海啊真的是在小红书上面也超级无敌红。然后啊，这个刘海其实你要直接这样子绑个马尾啊，或者是扮公主头啊，其实都蛮好看。那接着呢，我就要来跟大家分享第三个造型，就是啊，今年韩国一样很流行的羽毛半扎发的造型。其实近几年啦，韩国不管是在公主头啊，或者是丸子头的造型上面，他们都不喜欢把这个发尾收干净，会把这个发尾给留下来，营造一个尖尖刺刺的那种羽毛感的发尾造型。然后我就是直接用这个刘海来做示范。基本上呢，它的造型的方式就跟我们绑公主头有一点像，先抓一个半公主头的发量，然后我们在这边绕一个圈圈，在公主头的这个位置做一个半丸子头的造型，然后留一点点这个须须在旁边，不要完全的把它收进去，也可以用小黑夹固定。一样就是可以用定型喷雾，然后去抓出这个羽毛的造型。这个羽毛半扎法跟以前的公主头比起来的话，看起来会比较有个性一点点。好啦，那以上这三点呢，就是韩国今年非常流行的发型元素啦，高层次的黑长直发， Y2K 的斜刘海，以及这个羽毛半扎发。那接下来呢，我要跟大家分享哦，究竟是什么法宝帮我拯救了右上角头皮的这个空洞问题，就是这个 Basic 最近推出的养发液。我之前也有在其他影片里面提到过，因为我国中的时候我们学校有发禁，我每天都是要绑头发上学的，我妈妈绑的那种头发又是绑得非常紧，眼睛都要被拉到变凤眼的那种高马尾造型，所以啊，我右上角头皮的这个空洞是从我国中开始就有了，甚至说呢，我这几年在做一些头发上的造型啊，我很多时候还需要去请造型师帮我用黑色的发粉，
来帮我盖这个空洞，因为我如果是绑公主头啊，或者是绑马尾啊，在打光的情况之下，我这个空洞会特别特别明显。我甚至还有想说要不要去绣那个发际线，把这个空洞补起来。不过前阵子 Kevin 老师他们寄给我了这个 Basic 养发液啊，让我去实测看对于改善头皮的这个空洞有没有实际的效果。我原本真的是不抱任何的希望，我就想说算了，死马当活马医，我就试试看，每天洗完头然后再吹头发的时候，就大约半干的时候，就把它喷在我头发的地方，然后边按摩啊，或者是用梳子多梳几下啊，然后每天就是持续做这件事情。它闻起来啊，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的味道，就是一个很淡的一个清香，有一点点薄荷木质的感觉。而且这个养发液啊，比我之前介绍过的那个洗发液多了三个专利植萃养发成分，有效浓度是高达 11%。 重点是啊，它的成分相当相当的温和。这一罐我是认真用了一个月，我现在已经用到一个月，他们本来是让我实测11天而已。我给你们看这个 BA 图，不放我还不敢相信，没想到它真的真的有差，它那个空洞感没有那么明显。而且我原本还很害怕说会不会是因为我拍照的灯光不同有差别，我还特别去试了不同的光，然后去做记录，甚至我还访问了我很多跟我很亲近的朋友，去帮我确定说哎，我这个空洞是不是真的有差。你觉得我的头发有差吗？有差。之前都没有注意到我那里有空洞，然后你上次帮我拍吓到是不是？对啊，谁会知道你头发这样空一个那么大？那现在一个看起来才知道，至少没有一个空洞，好，记录之后才知道有。真的真的，要不然我其实不太敢拍这支影片。如果我不是真心有感的话，我真的不敢拍，不敢乱讲话。真心推荐大家可以试试看。Basic 近期推出的这个养发液，讲认真的啦，大不了就像我一样抱着死马当活马医的心情去试试看嘛，因为我也不敢保证说每个人是不是都有效，但至少我本人哦，我真的是实测了一个月，发自内心觉得是有感觉的。毕竟大家都说头发是女生的第二张脸，所以这个发质啊，还有头皮的健康状况啊，拜托拜托每个女生哦，你有多认真的在护肤，就请用一样的用心跟努力来对待你的头发，这样才可以成为一个真正有质感的女生。 OK， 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今天影片的分享啦，希望有给大家一些有用的资讯跟帮助。如果还有什么其他问题，也都欢迎在底下留言跟我说咯。那我们下次影片见，안녕。